点传师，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来诵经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永嘉禅师正道歌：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阴浮云空来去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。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沙劫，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唤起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该业寻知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四指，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持冷厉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劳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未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
犹如仰见色虚空，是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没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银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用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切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止莫得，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。法东流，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
欲觅生辰师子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游。走兽飞禽皆远去，狮子儿众随后。3岁便能大笑吼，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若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怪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劫。直指为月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虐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挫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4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殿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镜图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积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寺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
每日至心常持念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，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。老栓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继贤，姓氏侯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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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